初夏6月的午後，縱使天空湛藍的沒有一絲雜質，校園中庭的空氣依舊悶熱的令人大汗淋漓。那炙熱的陽光正穿透椰子樹葉的縫隙，在柏油路面上灑下斑駁而刺眼的碎光，蟬鳴聲鋪天蓋地而來，一下又一下地扯着耳膜，讓這個高溫的午後顯得更加心浮氣躁。闕恆遠站在行政大樓前的噴水池旁，額頭上冒出了一層細密的汗珠，他的手心有些微微發熱，五指下意識地握緊了手中那個精心包裝的深藍色禮品盒，盒子的一角還因為手心的溫度與汗水已經有些許如濕。他的長相無疑是極其精致的，深刻而立體的五官線條在陽光下顯得尤為清晰，高挺的鼻梁，濃密的眉毛下是一雙平時總帶着溫和笑意的眼眸。他光是站在那裡，那樣乾淨且又帶點憂鬱的校草級氣質，總能吸引不少路過女學生的側目。然而此時，他的眼中沒有別人，只有站在他面前不遠處的那個女孩。那女孩身上穿着一件白色的一字領露肩上衣，搭配着淺色的牛仔短裙，一頭及肩的棕色染髮顯得十分俏麗。她一只手挽着一個精緻的名牌小包，另一只手正漫不經心地滑着手機熒幕，塗着粉嫩指甲油的指尖在熒幕上快速點擊，發出細微的噠噠聲。在他們的周圍已經陸陸續續聚集了不少剛下課的大學生，甚至有些人刻意放慢了腳步，有些人則直接停在走廊的陰涼處，一邊交頭接耳，一邊朝着這個方向指指點點。哎，那不是闕恆遠嗎？對啊，又是他。這已經是第幾次了？不知道耶。反正他每隔一段時間就會看到他又跟舒文瑜告白。我聽說他們是青梅竹馬。青梅竹馬又怎樣？人家舒文瑜身邊換了多少個男的了，也就只有他傻傻的一直黏上去，根本就是頂級舔狗。周圍刻意壓低的議論聲和壓抑的笑聲，隨着燥熱的微風斷斷續續地飄進闕恆遠的耳朵裡。他的睫毛輕輕顫動了一下，但神色依舊平靜，彷彿早已習慣了這樣的冷嘲熱諷。從小到大，舒文瑜的每一句話對他來說都像是聖旨。在那個無憂無慮的童年，舒文瑜曾一邊吃着他買的冰棒，一邊笑着對他說，只要他跟他告白50次，他就會答應當他的女朋友。那時候的闕恆遠把這句話當成了最神聖的約定，從國中、高中一直到現在的大學，每一次的特殊節日，每一次的生日，他都會認真地準備向他遞出自己的真心。加上今天這一次，正好是第49次。舒文瑜終於把視線從手機熒幕上移開，抬起頭看着眼前的闕恆遠，他那漂亮的臉透着一種高高在上的傲慢與自信。看着闕恆遠手中遞過來的藍色盒子，他的眼神中沒有絲毫驚喜，反而帶着一種意料之中的敷衍與無奈。恆遠，你今天又弄這出哦。舒文瑜微微偏過頭，語氣顯得有些輕描淡寫。闕恆遠看着他，深吸了一口氣，努力讓自己的聲音聽起來平穩而真摯。文瑜，今天是我們認識的第15年，這也是我第49次向你表白。我希望你能認真考慮，讓我照顧你。這番話說得無比熟練，卻也無比沉重。舒文瑜聽完，紅唇微微勾起一抹玩味的笑意，隨後輕輕嘆了一口氣，用一種帶着歉意卻毫無溫度的口吻說道：不好意思耶，恆遠，我現在真的還是覺得我們當朋友比較好。我一直都把你當成最重要的哥哥，我現在真的還無法答應你，你懂我的意思吧？又是这句話，一模一樣的拒絕，一模一樣的客套與推脫。周圍圍觀的學生中頓時爆發出一陣意料之中的哄笑聲。哈哈，我就說吧，第49次再度被打槍，真的是有夠堅持耶。他到底要被拒絕幾次才甘心啊？我要是常他那張臉，早就去交別的女朋友了，何必在這裡自找沒趣？聽着四周的嘲笑，舒文瑜非但沒有覺得不好意思，反而有些享受這種成為焦點的感覺。在他眼裡，闕恆遠是絕對不可能離開他的。從小到大，不論他怎麼拒絕，怎麼跟別的男生出去約會，只要他一通電話，闕恆遠永遠會在半個小時內出現在他面前。這種毫無底線的縱容讓他有恃無恐。就在這時，一陣沉穩卻帶着輕浮的腳步聲從一旁傳來。哎呀，這不是我們本校最有毅力的闕大帥哥嗎？一個身材高大、穿着昂貴潮牌服飾的男生撥開人群走了進來。他留着一頭精心打理過的韓系髮型，
臉上帶着不屑的挑釁笑容，正是商學院的系草連浩成，也是學校裡出了名的富二代。连浩成直接走到舒文瑜的身邊，极其自然地伸出右手，在舒文瑜那一头柔順的棕色頭髮上安抚似的摸了摸。舒文瑜沒有躲開，反而順從地往連浩成的身邊靠了靠，臉上浮現出一抹帶着羞怯的甜美微笑。這與他剛才面對闕恒遠時的冷淡判若兩人。連浩成斜着眼看向闕恒遠，冷笑了一聲：“文瑜啊，你就是太溫柔，太善良了，每次都拒絕的這麼委婉，才讓某些人一直有不切實際的幻想。明明長得一副帥哥樣，做的事情卻跟狗一樣，天天當舔狗，你難道都不會累嗎？我要是你，早就找個地洞鑽進去了，真是不自量力。”連浩成的冷嘲熱諷像是一把銳利的尖刀，狠狠地扎進了這片焦灼的空氣中。周圍的笑聲更大了，所有人都在等着看闕恒遠會像以前一樣卑微地低下頭默默忍受，然後隔天繼續犯賤地給舒文瑜送早餐。舒文瑜也微微抬起下巴，看着闕恒遠，眼神中帶着一絲篤定。他知道闕恒遠會像往常一樣，為了不讓他為難，主動開口替他解圍。然而這一次預料中的卑微並沒有出現。闕恒遠靜靜地看着連浩成那只搭在舒文瑜頭上的手，又看了看舒文瑜那理所当然的表情。在這一瞬間，四周喧囂的嘲笑聲、刺耳的蟬鳴聲，仿佛都在他的世界裡瞬間抽離，變得無比安靜。那顆在外人看來無堅不摧、甘願承受無數次傷害的心，在這一刻突兀地發出了一聲清脆的碎裂聲。15年的陪伴，49次的卑微，在他眼裡不過是可以拿來在別的男人面前炫耀的資本罷了。他從來沒有尊重過他的感情，哪怕只有一次。原本蓄滿深情的眼眸，在這一秒底色徹底沉了下去。那種原本溫和的、總是帶着包容的亮光，如同被狂風吹熄的蠟燭，只剩下一片死寂的幽冷。闕恒遠沒有憤怒，也沒有反駁，他緩緩垂下那只握着禮物盒的手，被脊卻在這一刻挺得筆直。我知道了。闕恒遠平靜地開口，聲音沒有一絲顫抖，甚至沒有任何情緒起伏。他看着舒文瑜，那眼神陌生的，像是在看一個素不相識的路人。隨後他當着所有人的面，隨手將那個花了他半個月生活費準備的藍色禮品盒精準地扔進了身旁的綠色大垃圾桶裡。砰！沉悶的落物聲響起，舒文瑜的笑容瞬間僵在了臉上。他有些不敢置信地看着垃圾桶，又看了看闕恒遠。在他的記憶中，闕恒遠從來沒有用這種眼神看過他，更從來沒有丟掉過送給他的東西。一種莫名的慌亂突如其來的從他心底最深處湧了出來。連浩成也愣了一下，隨即有些惱羞成怒的想說什麼，但闕恒遠卻連看都懶得再看他一眼。闕恒遠轉過身，踩着午後滾燙的地面，頭也不回地朝着遠方走去。他的步伐很穩，沒有一絲一毫的留戀。這一次是第49次表白，也是他人生中最後一次轉身。站在行政大樓2樓長廊上的岳清河，雙手正抱着厚厚一疊即將送往學生會試的活動企劃書。他那一頭烏黑柔順的直髮垂直地披散在肩頭，幾縷細碎的劉海下是一雙充滿知性與靈氣的杏眼。他精致的鵝蛋臉上不施粉黛，卻帶着一種與生俱來的乾淨氣質。從剛才開始，下方的喧鬧聲就吸引了他的注意。他站在高處，將中庭發生的一切看得清清楚楚。當他看到舒文瑜一邊享受着男生的追求，一邊又與連浩成曖昧不清時，岳清河好看的眉毛不自覺地微微蹙起。他一向最看不慣這種玩弄他人感情的行為，而當他看到那個長相極其好看的男生最後竟然如此決絕地將禮物扔進垃圾桶，頭也不回地離開時，他的眼中閃過了一抹驚訝。那個男生是叫闕恒遠吧？岳清河在心裡默默想着，那轉身時清冷而決絕的眼神，不知為何讓他平靜的心泛起了一陣漣漪。就在他有些失神地看着闕恒遠離去的背影時，一陣急促的腳步聲從身後傳來，一個行色匆匆的學生不小心撞到了他的肩膀。啊，對不起。对方連忙道歉。岳清河手一鬆，懷裡那疊沉重的企劃書頓時如同雪花般嘩啦啦地散落了一地，順着樓梯一路滾到了下方的轉角處。他無奈地嘆了口氣，正準備蹲下身子去撿，
卻發現一隻骨節分明、修長而乾淨的手，已經先一步幫他按住了其中幾張差點被風吹走的紙張。岳清河微微一愣，沿着那隻手抬起頭，正好撞進了一雙幽深如潭水般的眼眸中。是闕恆遠。他不知道什麼時候已經走上了樓梯，正蹲在他面前，面無表情地幫他把散落的紙張一張張疊好。近距離看去，這男生的五官精緻得近乎完美，只是此時他的周身散發着一種拒人於千里之外的寒意。謝謝。岳清河輕聲開口，聲音溫潤。闕恆遠將剪好的紙張遞到他手中，聲音依舊沒有什麼起伏。不客氣。兩人交接紙張的瞬間，手指指尖不經意地輕輕觸碰了一下。岳清河只覺得對方的指尖有些冰涼，與這悶熱的夏天格格不入。闕恆遠對他點了點頭，便側過身，再度邁開步伐，朝着長廊的另一端走去。岳清河抱着失而復得的企劃書，站在原地注視着他的背影，直到他的身影完全消失在走廊盡頭。他低下頭，看着最上面那張寫住綜合大樓通識課程規劃的表格，若有所思。此時的綜合大樓3樓，一間可以容納200人的階梯教室內，冷氣正發出低沉的運轉聲。雖然室內溫度涼爽，但沉悶的講課聲依舊讓不少學生昏昏欲睡。靠窗的最後一排座位上，伊寧雪正安靜地坐着，她擁有一頭微捲的黑色長髮，隨意地用一隻素雅的髮簪挽在腦後，幾縷碎髮垂在白皙細緻的頸間。她整個人散發着一種清冷孤傲的氣質，彷彿與周圍喧鬧的大學生活隔着一層無形的厚繭。她的課桌上前前進進，只有一本翻開的筆記本和一支黑色原子筆。他的視線雖然看着前方的黑板，但眼角的餘光卻不由自主地瞥向身旁空住的座位。那個位置平時總是坐着一個男生。伊寧雪性情冷淡，在學校裡幾乎沒有朋友，也從不主動與人交流。但因為這堂核心通識課是固定座位的關係，他和闕恆遠已經當了將近1個學期的鄰座。在他的印象中，闕恆遠是一個非常溫和，甚至有些過分體貼的男孩。他每次上課前都會默默地把2人的課桌擦拭乾淨，有時候看他臉色蒼白，還會默默地在桌角放上一瓶溫熱的紅豆湯。但伊寧雪也知道，這個男生的心裡裝着另一個女生，因為他無數次看到闕恆遠在課堂上低着頭，神情專注而溫柔地折着一顆又一顆五彩斑斕的紙星星，或是用漂亮的鋼筆字在卡片上寫出心事。今天是6月10號，伊寧雪記得闕恆遠曾在筆記本的月曆頁面上偷偷圈起這個日子，全校許多人也都在傳，他要在今天進行第49次告白。前方的教室後門被輕輕推開，發出細微的吱呀聲。伊寧雪長長的睫毛微微一顫，轉過頭去。闕恆遠走了進來，他低着頭避開了講台上教授的目光，快步走到教室最後一排，在伊寧雪身旁的空位上坐了下來。當他坐下的那一刻，伊寧雪敏銳地察覺到了不對勁。平時闕恆遠坐下時，總會側過頭對他露出一個乾淨的微笑，然後輕聲說一句嗨，同學。但今天他沒有，他整個人陷在陰影裡，雙手交疊着放在課桌上，微微垂着眼眸，眼神空洞的令人心驚。他身上原本那種溫暖的像初夏陽光一樣的氣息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種近乎死寂的冰冷。伊寧雪沒有說話，只是靜靜地看着他。他注意到他的右手手心有些泛紅，隱約還有被指甲用力掐過的痕跡。教室內依然回盪着教授催眠般的講課聲，周圍的同學三三兩兩的用手機傳出訊息，隱約還能聽到前排有人在低聲討論柱剛才中庭發生的舔狗大戲，那些帶着嘲弄的字眼在安靜的教室後排顯得格外刺耳。闕恆遠的身體微微緊繃了一下，但很快又放鬆了下來，只是將頭埋得更低。伊寧雪收回視線，修長的手指握着原子筆，在筆記本上無意識地畫下了一道深深的線條。他一向不愛管閒事，更討厭麻煩，可看着身旁這個彷彿隨時都會碎掉的男生，他的胸口莫名地泛起了一種悶脹的感覺。他輕輕放下筆，從背包的側袋裡拿出一包全新未拆封的面紙，伸出白皙的手指，緩緩將面紙推到了2張課桌交界的地方。闕恆遠看着眼前突然出現的面紙，神情微微怔忡了一下，他轉過頭，有些遲鈍地看向伊寧雪。伊寧雪依舊看着前方的黑板，
精致的側臉清冷如初，聲音低沉而沒有起伏。擦擦汗吧，看你身上很熱的樣子。闕恆遠看着那包面紙，過了很久，才緩緩伸出手將它拿了過來。謝謝，他沙啞着嗓子說道。伊寧雪沒有回應，只是微微點了點頭。階梯教室內的冷氣依舊很足，但這一次靠窗最後一排的空氣裡似乎多了一絲說不清道不明的轉變。兩堂漫長的通識課終於在鐘聲裡宣告結束了。當教室裡的學生陸續散去時，天色已經逐漸暗了下來。初夏的夕陽將整片天空染成了瑰麗的橘紅色，晚霞如同一條長長的綢帶，橫跨在校園的建築物上方。闕恆遠背着背包，失魂落魄地走出了校門。下課時間的校門口人潮洶湧，機車與汽車的引擎聲交織在一起，喇叭聲此起彼落。他的大腦一片空白，只是本能地順着斑馬線往前走。他的手機在口袋裡劇烈地震動了幾下，他拿出來看了一眼，熒幕上赫然顯示着舒文瑜的名字。換作以前，他一定會欣喜若狂地立刻接起，哪怕是在洗澡也會擦前手接聽。但現在他只是看着那個熟悉的名字，心裡卻泛不起一絲波瀾。他沒有接，直接按下了靜音鍵，將手機重新放回口袋。就在他走到校門口旁的機車棚轉角，正準備過馬路的時候，一輛粉紅色的輕型機車突然從旁邊的巷子裡猛地衝了出來。對方的速度有些快，似乎是沒注意到正在失神行走的闕恆遠。哇！讓開讓開！剎車剎車！一個清脆且帶着一絲慌亂的女聲突兀地響起。闕恆遠猛地回過神，瞳孔在瞬間放大，然而此時躲避已經來不及了。那輛機車在刺耳的剎車聲中，車身一陣劇烈搖晃，最後歪歪斜斜地擦着他的身體倒了下去。砰的一聲，機車倒在地上，車輪還在高速旋轉着。闕恆遠被衝擊力撞得往後退了好幾步，險些摔倒在地。他穩住身形後，連忙看向倒在地上的機車。一個留着利落小男生短髮的女孩正狼狽地坐在地上，她那一頭短髮在夕陽下顯得格外俏皮，臉型精緻小巧，帶着一種雌雄莫辨的帥氣與可愛。她身上穿着一件大尺寸的工裝襯衫，此時正一邊揉着自己的膝蓋，一邊疼得齜牙咧嘴。痛痛痛！完蛋了，我新買的殼。這個差點撞上她的女孩正是大一的學妹千木雨。闕恆遠顧不得自己身上的輕微擦傷，連忙走上前，蹲下身子，伸出雙手。你沒事吧？有沒有受傷？千木雨一邊揉着膝蓋，一邊有些惱火地抬起頭。走路要看路啊！學長，我喇叭按得那麼大聲。你……話還沒說完，當他看清闕恆遠那張在夕陽餘暉下顯得尤為精緻俊臉時，千木雨原本要抱怨的話瞬間卡在了喉嚨裡。他愣愣地看着闕恆遠，那雙大而明亮的眼睛眨了眨。你……闕恆遠見他沒反應，以為他撞傻了，眉宇間閃過一抹擔憂。他伸出手扶住他的手臂，微微用力，將他從地上拉了起來。不好意思，是我剛才走路分神了。你有哪裡受傷嗎？需要去醫院嗎？千木雨站穩後，有些不好意思地抓了抓自己的短髮，臉頰在夕陽的映照下似乎有些微微泛紅。他大大咧咧地拍了拍屁股上的灰塵，擺了擺手：沒事啦，沒事啦。我皮糙肉厚的，倒是我的車比較慘。學長，你長得這麼好看，要是把我撞破相了，我可賠不起。他原本只是想開個玩笑緩和氣氛，但當他注意到闕恆遠眼神深處那抹化不開的死寂與落寞時，心頭不由得跳了一下。這個好看的學長怎看起來狀態很差的樣子，就像是剛經歷了一場巨大的打擊一樣。我叫千木雨，環境工程系1年級的。千木雨大方地伸出手，笑得一臉燦爛，試圖用自己的活力感染對方。闕恆遠看着他伸出來的手，微微頓了讀，隨後輕輕握了一下便放開。闕恆遠，那闕學長，既然大家都沒事，這張聯繫方式你先拿着，如果回去發現哪裡痛，隨時打給我，我會負責的。千木雨從工裝褲口袋裡掏出一張手寫的聯絡方式，塞進他手裡，隨後便扶起自己的機車，一瘸一拐地推着車離開了。闕恆遠手裡握着那張帶着淡淡橙子香氣的紙條，看着千木雨那充滿活力的背影，
嘴角泛起了一抹極其苦澀的弧度。負責？在這個世界上，除了他自己，又有誰會真正對他的痛苦負責呢？暮色徹底沉了下來，夜幕低垂，台北市的霓虹燈接連亮起，將整座城市裝點得光怪陸離。今晚，闕恆遠沒有回宿舍，也沒有去平時常去的學生餐廳。他一個人漫無目的地在校園後門的巷弄裡走着。此時的手機再次瘋狂地狂震起來，他拿出一看，除了舒文瑜的3通未接來電外，還有一條他剛發來的 LINE 訊息。闕恆遠，你今天到底在發什麼神經？把禮物丟掉是什麼意思？連浩成只是在開玩笑，你一個大男人，氣量這麼小窩？看到訊息立刻回我，晚上陪我去逛夜市。看着那行字裡行間依舊充斥着高高在上、頤指氣使的文字，闕恆遠只覺得一陣前所未有的荒謬與諷刺。他自嘲地笑了笑，手指在熒幕上停頓了幾秒。這一次他沒有回復，他點開了舒文瑜的個人檔案，修長的手指沒有一絲猶豫，果斷地按下了封鎖鍵。隨後他將聯絡人清單裡的舒文瑜3個字徹底刪除。做完這一切，他只覺得整個人彷彿虛脫了一般，靠在冰冷的紅磚牆上，大口大口地喘着氣。巷弄深處，一盞溫暖的黃色壁燈悄然亮起，照亮了一塊精緻的木質招牌，上面用優雅的字體寫着時光角落。這是一家隱秘而安靜的深夜咖啡廳。闕恆遠像是被那抹溫暖的黃光吸引了一般，鬼使神差地推開了那扇沉重的玻璃門，門上的銅鈴發出清脆的叮當聲，瞬間將巷弄外的喧囂隔絕在外。店內的空間不大，裝潢得十分典雅精緻，黑膠唱機裡正低速旋轉着，流淌出舒緩而憂鬱的爵士樂，空氣中彌漫着濃郁的咖啡豆香與淡淡的木質香氣。吧台後方，一名女子正低着頭，專注地用手沖壺沖煮着咖啡。她留着一頭成熟嫵媚的波浪捲髮，隨意地披散在背後。她精緻的瓜子臉上面容姣好，眼角帶着一絲成熟女性特有的溫柔與慵懶。她身上穿着一件簡單的黑色圍裙，更顯得身材高挑，氣質不凡。她正是本店的店長岳映蘭。聽到鈴聲，岳映蘭抬起頭，臉上掛着職業卻不失溫暖的微笑。歡迎光臨，請隨便坐。當她的視線落在闕恆遠臉上時，敏銳的觀察力讓他立刻注意到，這個夜晚到訪的大男孩身上散發出一種幾乎要將他吞噬的悲傷與絕望。那種眼神，他見過太多次了，那是心死的眼神。闕恆遠走到角落一個靠窗的位置坐下，將背包放在一旁。岳映蘭放下手沖壺，拿着一本精緻的菜單走了過去，輕聲問道：“晚上好，今天想喝點什麼？我們這裡除了咖啡，也有提供一些簡單的調酒。”闕恆遠沒有看菜單，他只是看着窗外漆黑的夜色，聲音沙啞的厲害：“給我一杯最苦的咖啡。”“謝謝。”岳映蘭看着他毫無生氣的側臉，心中微微一軟，他沒有多問，只是溫柔地笑了笑。“好的，請稍等。”不一會兒，岳映蘭端着一個精緻的古瓷杯走了過來，他將杯子輕輕放在闕恆遠面前，裡面盛着黑的發亮的液體。“這是我特別為你調配的深焙黑咖啡，沒有加糖和奶精。”岳映蘭站在桌邊，雙手交疊在身前，聲音如同夜色般迷人。闕恆遠端起杯子，輕輕喝了一口，那極致的苦澀瞬間在舌尖炸裂開來，一路蔓延到整個口腔和喉嚨，苦得讓人忍不住皺眉。可不知為何，這份肉體上的苦澀卻讓他原本麻木不仁的心隱隱約約感覺到了一絲真實的存在。他看着手中的咖啡杯，眼眶不知不覺間有些微微泛紅。岳映蘭沒有離開，而是安靜地坐在了他對面的空位上。他拿出一小碟精緻的手工餅乾放在桌上，用一種大姐姐般包容的語氣輕聲說道：“生活有時候就像這杯咖啡，苦到了極致，接下來的每一口就都會是回甘了。如果不介意的話，今晚這間店可以是你暫時逃避世界的避風港。”闕恆遠抬起頭，看着眼前這位美麗而溫柔的店長。在這一刻，在這台北這座冷漠而喧囂的城市裡，那15年的卑微與背叛後，他在這個陌生的角落，終於感受到了第一抹不帶任何目的的善意。窗外的初夏夜風輕輕吹過，吹散了白天的燥熱。那黑膠唱片的旋律在這殿堂內緩緩回盪。闕恆遠握着溫熱的杯子，
看着對面的月映蘭，眼中的死寂終於在這一刻悄然裂開了一道小小的縫隙，透進了一絲微弱的光。